9800米的高空，800多公里的时速。突然，飞机前舱就传来一声巨响。乘坐，我现在风挡裂了。半个人被吸到那个窗外了。空乘人员推着餐车，它飞起来了。第一念头就是完了。38633成多，38633成多，4川的8633成都降临。但是我要试一试。刘传健，川航3U8633航班机长，在2018年5月14日，他创造了民航史上的一个奇迹。您的所有的操作，您能把它完全还原？调查人员觉得不可思议。如果你当时觉得这个飞机没有希望了，你会对我们这些乘客说什么吗？从2018年5月14日到今天，他经历了什么？又如何面对重新出发？您再次握住这个飞机的操纵杆，当时什么心情？安全、生命和责任和以前明显不一样。旅客这2个字对于您来讲，不像是过去是不一样的旅客，感觉我和他相通了。我觉得你应该给机长一个大大的拥抱。从平凡到非凡，本期演讲者刘传健。各位好，欢迎收看中央电视台首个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我是主持人撒贝宁，欢迎各位。今天我们这个开讲和2018年曾经发生过的一件非常重大的新闻事件有关。我给大家这样几个数据：9800米的高空，零下40度，34分钟。2018年5月14日，这几个数据联系在一起，创造了一个民航历史上的奇迹。而我们今天的开讲嘉宾呢，就是那起新闻事件当中一个至关重要的人物。生死关头，他冷静果断地处置。今天，就让我们掌声请出开讲嘉宾，川航3U8633航班机长刘传健，有请。夏老师好，刘机长你好。谢谢各位，请坐。这是我做开讲以来听到的最热烈的一次掌声。谢谢沙老师。但是我们也知道，从去年5月14号您备降成功之后，中间有半年的时间，实际上您是做了大量的修整。对的，主要是身体的健康和身心的健康2方面的调整。一直到去年的11月份，您才开始再次飞行。对的，11月16号这个日子我记得非常清楚。祝贺你！时隔半年之后，您再次握住这个飞机的操纵杆，什么心情？其实非常不一样。在514事件之前吧，我觉得飞行对我来说就是个职业，觉得非常平常，就是工作。我每天把工作做好，我就能把大家保证安全。但是这一次，当我坐上我机长的位置的时候，我觉得我的责任更重了，对生命的理解，我觉得是更近了一层。我觉得我们更应该敬畏生命。今天是您自己飞过来的吗？今天我过来不是自己飞的。但您穿的这个制服，然后又拎着箱子上来，我们以为您刚把飞机飞过来。到了机场停了飞机，自己就来做开讲了。大家可以猜一下，机长的这个皮箱里究竟装了些什么东西？大开脑洞啊！方向盘。您是平时自行车停下之后都把龙头卸下来是吧？
还有什么？充电器、充电宝、方便面。接下来到了给大家揭晓的时刻了，来，有请刘机长为我们打开您的箱子。这里面有体检合格证、飞行执照、危险品运输执照，还有一个飞行员应急生存训练合格证，像不像王炸？还有一个这最重要的一个东西，这个是什么？登机证。只有了这个东西，你可以上飞机。哦，您也得有登机牌。我也有登机牌。这就是基本上您的这是每次飞行必须带齐，必须带的，那就是5证俱全要。这个东西叫电子飞行包，它是非常重要的。以前我们的箱子里面装了很多书，所有的我们的飞行的一些相关的程序、急需用的程序、飞行手册是吗？那对，现在我们都把它积累到这个全部数字化到数字化了，所以说变得非常简单了。还有一个大家最关心的、最酷的，对呀，这。你看，觉得机长是耍酷，其实不是的，真的不是。空中的时候光线很强，然后我们驾驶舱它相对又比较暗，当你突然看里面和外面的转换的时候，是调节不过来的，所以你必须戴上墨镜以后，你能尽快的和内外适应，保证飞机的安全。能看看您戴上这副墨镜？说了那么多关于墨镜的作用，我个人认为还是用来耍帅的。我知道在5月14号那一天，当时由于驾驶舱瞬间的失压，很多的仪表都在那一瞬间失灵了。对，如果 Pad 在那一瞬间也因为环境的变化而失灵，当时我的 iPad 直接就飞出去了啊，就没有了。这是后配的一个。对，这个是后配的。当地人肯定觉得奇怪，正走着路，哎，对，就是。所以那怎么办？那一瞬间您没有了，那时候800多公里的时速。所以那一切东西都在您脑海里。对，就是靠积累和记忆，然后留下的东西，然后去做的这。作为一个外行，我好奇的是，在您的飞行手册里有关于挡风玻璃如果脱落怎么应急处理，有这方面的？没有，就应急手册里没有把这一条列进去。对，他认为他不可能。这个事件呢是极端的一种情况，前无古人，不会有后来人，不会有下一次。但是这一次，我们的机长和机组人员创造了一个奇迹。再次感谢您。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讲台留给您。如果您信任我的话，我帮您把箱子带到台侧保管。没问题，谢谢，谢谢。好啊。各位朋友，你们好。其实，能站在这个舞台上和大家一起交流，真的是，就是因为5·14这个事件，否则的话，我还是和我们普普通通很多的机长一样，每天飞着航班，从一个地方飞向另外一个地方。其实20多年以前，我还是一个中学生的时候，我的梦想也并不是说一定要当一名飞行员。当时招飞也是部队招我进去的，但是当你进了飞行学院的大门的时候，你才真正的知道，艰辛和淘汰刚刚开始。我们在整个大学过程中，有70%的人都被淘汰了，能够真正成为飞行员的，大概只有30%。当时我们飞行的时候，有一个同学之间经常开玩笑的话，就是要怎么说的？2眼一睁，忙到熄灯。就是每天从早到晚，军政素质的训练、体能的训练、文化课程的学习，然后还有飞行技术，方方面面，一天接一天。如果你只有一天不努力，可能今天我们还是同学，明天我们就不是了。
特别是在我们部队的时候，我记得飞初教机，会在空中做各种各样的特技动作。很多学员吧，可能是在做特技的时候，都会做着做着的选择放弃。为什么呢？风险太大，然后难度太大，操作对人的要求很高。我们经常就是飞了1个小时，回来的话，我们的腿都是不停在这抖。当时其实我们并没有想太多，只是觉得我爱飞行，我要把飞行学好，我要做一名真正的飞行员。记得我第一次放单飞，也是我第一次执行任务。执行完任务回来的时候，对正跑道准备着陆的时候，塔台指挥员立即告诉我，拉升、复飞、通常。当时我一听到这样的指令，觉得很纳闷儿。指挥员告诉我，我的前轮并没有放好，不能着陆。然后塔台指挥我怎么去操作。可是1圈、2圈、3圈，整整飞了6圈，大概有1个半小时左右。油已经耗得差不多了，但起落架仍然没有放好。但是飞机必须要落地。指挥员告诉我了操纵要领，结合我自身的训练，准备着陆。飞机50米、30米、10米，飞机主轮接地了，但我们的前轮并没有放好。我们的飞机上当时有我，还有领航员，还有通讯员。然后指挥员告诉我带住前轮，然后我自己牢牢地操纵飞机。飞机最后稳稳地停在跑道上。当时我都清晰地看到，我们的跑道两侧，各种保障人员、保障车辆、消防车、救护车已经把半个跑道都排满了。通过这次经历，我知道，平时虽然我们训练了很多的特情，很多的不确定，当特殊情况来临的时候，是完全超出你的想象的。从那以后，我每次检查飞机，我都会多看一眼，哪怕有一点的疑惑，我就会向机务维护人员询问。飞行不能有半点的含糊，只有你一丝不苟地把每一个动作做好，你才能保证安全。2006年，我离开部队，转业到了咱们四川航空。当时其实面临也是很多的困难。以前我们的飞机都是手动的，传统的飞机多一些。但是我到咱们四川航空飞的第一架飞机是空客飞机，它是非常先进的，它很多都是电传的、电脑的，很多一些全部是老外生产的，它生产全是英语，还加上一些运行规范我们的不熟悉。其中我记得有一次，教员教了我们一个单元的练习，然后我们2个人，我的同事都没有听懂是什么意思，都感觉发懵。然后呢，第二天老师问我们说什么都不懂，老师说我们再给您讲一遍，然后我们各自把老师讲的，不管他讲的我们懂还是不懂，全部记下来。到了晚上，然后我们俩就配合着老师讲哪句话什么意思什么，然后你一句我一句，你一言我一语，然后第3天我们真的全会了。其实514事件，我在网上和很多媒体上都看到，媒体怎么说呢？您是部队出来的，可能飞行技术比较好，是不是民航出来的就不一定能够飞下来？当然，我并不否认，在部队锻炼了我的技术，锻炼了我的顽强的作风和坚强的意志力。但是，不管是民航的还是部队的，其实在飞行上的本质是没有变化的，只是在运行方法、运行规章、运行程序上有很大的不同。只要你适应了它，只要你掌握了足够的飞行知识、足够的技能、足够的积累，其实都可以很顺利地飞下来。飞行没有捷径可以走，飞行它就是1天、1个月、1年慢慢积累的过程，是慢慢沉淀的过程。
从重庆飞拉萨，可能我一年可能就是飞都不下100次，所以对这个飞行的过程我非常熟悉，每一点甚至飞到什么位置了，哪一点注意什么事项，基本上我都能熟记于心。但是每次我飞行准备的时候，都会像飞第一次那样，把每一个不安全的可能性都准备到。包括就像我们经常说的，飞行看起来每天都是一样，飞的机型也一样，从甲飞到乙，每天都是这么来回，实际上每天都不一样。我们每天飞机上，今天可能是120名旅客，明天可能是150名旅客，今天的可能是晴天，明天是雨天，后天是刮风。今天我的副驾驶是一个人，明天我的副驾驶又是另外一个人，所有的一切都是在变。所以你只有掌握了这种不变中的变化，那你才是真正的飞行员，你才能够保证大家的安全。其实每一个人都很平凡，就像我一样，如果没有514，在座的每一位都不认识我，对吧？所以说，只要你把自己的每一件事做好，脚踏实地，把平凡的工作做好了，就为以后的不平凡做好准备了。咱们作为机长，都看到我身上是4道杠，对吧？我们的副驾驶是3道杠，比他们多1道杠。除了知识、技术、专业，还有一个最终的就是责任。就在514事件发生的头一天，我和我们公司一位同事提问到一个问题，那就是我们架上有逃生绳，逃生绳的长度是多少？当时由于我们飞行任务的在执行过程中都没有去翻书，结论我们都没有知道。这个事儿一直记在我的心里。第2天早上，也就是5月14号一大早，我飞行的时候我就想起，然后我就赶紧去翻书。当时得出一个结论，逃生绳的长度5.5米。当时我赶紧拿着手机给我头一天飞行的同事给他发了一条信息，逃生绳的长度5.5米。这个逃生绳的长度可能我和我们平时的操纵没有太多的关系，但是当危机来临的时候，它也许就会救了你，救了很多的人。从飞机一诞生开始，所有的一些经验和教训，都是从飞行事故中得来的。我们所有的飞行人员都在为和飞行事故做斗争，哪怕是1/1000的可能性，作为我们飞行员都要用100%的去努力，100%的能力去应对。就像我们平时学了很多的知识，实际上咱们生活中真的用的是很少，对吧？可能生活中只用到了10%，但是那90%是用来干什么的？就是用来在别人都说不行的时候，你可以勇敢地说“我行”。其实之前我没有想过生命那么，从这个514事件以后，我觉得我对生命真的有一些了解。虽然我比你们可能年长不了几岁，但是我觉得人活着就有一切，生命活着的意义就是让别人感觉你的存在。当别人都感觉你不存在的时候，你的生命的意义和高度就会大打折扣。最大的感受就是很多人觉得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好像变得更淡了，不信任了。真的，当你做了一些事情的时候，别人会关心你，就像514之后的我。当我回到家的时候，我们的邻居可能就是见面熟这种，然后见到我了以后，
就一直在说非常感谢你，谢谢你。包括我的手机里头，来了很多的不知名的短信，真的，你要知道，很多人都在关心你的时候，你感觉真的很幸福。所以只要你为大家做出一点成绩，所有人都会看到的，都会关心你的，这时候你的心是热的。谢谢大家。谢谢各位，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请坐。终于平安降落了。对。真正让一个机长突然面对这么多人，然后进行演讲，实际上是一件很为难机长的事情。所以再次把掌声送给刘机长。我还听说一故事，跟您求证。您在家里就是在514之前，您就经常锻炼这种极度状况下缺氧。您做这样的模拟训练，这不是有意的。不是有意的。对，我喜欢游泳，游泳的人都喜欢憋气，对吧？偶尔我就会这么去练习。那您测试过吗？您憋气大概能憋多久？我记得我憋得最长的时候大概4分钟吧。4分钟。所以我觉得无意当中您的这项体能的这个储备，可能也给您在关键时刻提供了很大帮助。对。所以在当时，如果人一缺氧，大脑首先是迷糊的。对。你就很难做出正确的判断。但是据说事后，在调查这个事件的过程当中，您清晰地记得从挡风玻璃破碎那一刻开始到着陆，您的所有的操作，您能把它完全还原。后来调查人员觉得不可思议。对，所以说调查就变得特别轻松。如果我真的记不住这些数据，肯定他们就认为我是在蒙。其实当时事件发生以后，我也认为没有可能会回来。其实我也是抱着试一试，我应该怎么去，然后照着我的积累，然后回来的。一是飞机本身，它有这个性能，没有这个性能我也不行。我听说这中间有一个很重要的转折点。当您得知乘客全部安全的时候，您当时突然觉得很兴奋。兴奋倒是说不上，当时很踏实。那时候的噪音非常之大，飞机剧烈抖动。然后我的第二机长进来以后，比了一个 OK 的手势，告诉我后面是 OK 的，客舱是 OK 的。对，所以这样更坚定了我的后面的一些信心。当时就是想，后面都是好的，那我要尽力，尽我的全力，在飞机没有摔之前，在我还清醒之前，我一定要尽力去做，然后保证大家的安全，同时也保证自己的安全。对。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全民小纸条互动环节。我们的网友在您演讲的过程中，通过央视网直播、图文直播，他们给您提的问题。来，小蔡老师好，刘机长你好，我想知道那位被挂在外面的机长，就咱们的副驾，他现在怎么样？恢复的怎么样？我们的副驾驶现在已经恢复了，然后现在也在飞行。但他那个时候应该是情况更危急，因为我们看到报道说，当时他是半个人被吸到那个窗外了。窗外了。对，如果我们的玻璃是侧窗裂了，那他从侧窗出去，那他肯定回不来，因为那个风的对。这是往后的力量就更大。对，就正好是我们的窗是正窗，把它出去以后，正好这个风往里吹，它是顺着风进来了。当时并且他受了比较严重的一些伤，比如说脸部划伤，胳膊全是在流血。当时我们都没法去顾及他，为了操纵飞机。您回到成都，一定要把此刻现场观众所有人的祝福和致敬转交给他。谢谢。接下来
现场很多的观众也写了很多的纸条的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我的心声：川航的饭真好吃啊！川航的航空餐在网上是很有名的。对，我们公司对这方面很用心。但为什么老有乘客抱怨说飞机的航空餐不好吃？其实航空餐它是一次做了很多，因为我们要满足这么多旅客，它是工业化生产的。对，基本上是自动化程度很高的一个，所以说它基本上味道全部一致。特别在中餐在这种情况下和西餐它是有区别的，比如西餐很多我们都是冷餐，对吧？所以它不存在2次加热的问题，所以在味道上它不会变化太大。我看机组人员也吃饭，有时候也给机长往这个驾驶舱里送。是的。您吃的饭和旅客一样吗？不一样。其实机组餐，因为我吃的太多了，还没有旅客餐好吃。所以每次您都说给我换旅客了。我们是机组不让吃旅客餐，他有的要求。哦。包括我们机组谁先吃谁后吃都是有要求的。如果不新鲜会。对，比如拉肚子，我们2个同事都拉肚子怎么办？对吧？哦，原来是因为这个。是，所以说在就餐方面，其实机组也是有要求的。大家有没有感觉，刘机长在讲这个吃飞机餐这一块的时候特别专业？其实我跟你讲，大家不知道，生活中刘机长是一个做饭的高手。其实我偶尔也会做饭。大家都知道嘛，我是重庆人。哇，因为好吃，所以必须要自己做吃的。必须要自己做。对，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不说了。哎，我这心都提到这儿了，更啥？你们这个叫法就不专业了，在重庆叫耙耳朵。对。其实刚才说的是开玩笑，真的是因为我们飞行嘛，经常都在外面。其实家人团聚的时候也不多，有时间的话，给家人做一顿饭，一起吃一顿饭，是非常幸福的一件事情。接下来现场6位青年代表，刚才听完开讲之后，你们的感受和机长交流一下，谁先来？来，王维。大家好，我叫王维。在问机长问题之前，我可以先问小撒老师一个问题吗？就是说，每次飞机起飞之前都有一个安全示范的视频，你还记得上面讲了什么吗？我基本上都可以背下来。真的吗？对。大家都觉得飞机失事离自己很遥远，基本上不可能发生在自己身上。我以前也这样觉得，就直到这件事发生在我的身上。我就是那个当时飞机上的一名乘客。我觉得你应该给机长一个大大的拥抱，真的。真的可以吗？来。从5月14号到现在，这是你第一次见到机长吗？就面对面的。对，这是第一次，一直都很想见，但是没有机会。我觉得刘机长对我来说，就是除了我父母以外，真的是对我最重要的人。他给了我第2次的生命。然后当时的时候，是因为想跟男朋友一起去西藏的纳木错看星空，所以就选成了这一班一大早就飞往西藏的航空。
当飞机飞到那个一片雪山上面的时候，就突然，那个飞机前舱就传来一声巨响，所有的灯都暗下来了，然后那个氧气面罩也掉下来了，警报声也响起来。当时就不知道怎么回事，那一瞬间就完全整个人就懵掉了。然后接下来呢，我看到了那个空乘人员推着餐车，他飞起来了。飞起来了是什么？对，他当时飞机剧烈颠簸嘛。哦，他整个人都腾空了。对，他抓着那个椅背，但身体飞起来了。那可能是飞机有一个剧烈向下，剧烈向下，对，它是有个失重，瞬间失重的一个状态。对，是的，我们的餐车大概是150斤左右。后来我们有一位乘务员就是因为被餐车砸受伤了。当时我的感觉就像坐过山车的感觉放大10000倍，觉得自己的耳朵像被人用针刺一样，然后心脏也特别的难受。然后我男朋友就在旁边，他就紧紧地抱着我，跟我说：“不要怕，有他在。”是刚才旁边那个登机牌上的名字吗？对，是的。周建强。对。很坚强。当时我心里面可能来不及害怕吧。整个机舱到那个降落的过程中是没有人讲话的，但是我能听到他们有些人的哭声。除了这个，就只剩下乘务员在机舱里面安慰我们，说他们有能力、有信心保证我们的安全降落，让我们戴好氧气面罩、系好安全带。那一定也是你听过的最让你踏实的2句话：能力和信心。对，但心里还是非常忐忑的。就是我想问刘机长，如果你当时真的是觉得这个飞机没有希望了，你会对我们这些乘客说什么吗？什么都说不了，其实，真的，当时的噪音太大了。那时候机长连跟自己机组人员都交流不了，里面全是噪音，面对800多公里的风速风噪，然后你要去操纵飞机，什么都说不了的。这个时候，刘机长，我相信您没有出现过放弃的念头。没有，只是第一念头就是完了。您说的是玻璃破碎的那一瞬间？对，玻璃破碎的那一瞬间，看到我的飞机的状态，我想今天我就没有希望了，但是我要试一试。这个事件基本上算是一个奇迹。你也说了后无来者，对，肯定没有的，后面应该不会再有这样的事。我们现在的话，坐飞机还是心有余悸，基本上是尽量的不坐飞机。这次来北京是？对，就是从上次出事到现在，这是第1次坐飞机。恭喜你复飞，你比机长晚了3个月。男朋友没有跟你一起来？他跟我一起来的。他在吗？今天在现场吗？在现场。来。大家好，我就是王伟的男朋友。本来今天我应该坐在他那个位置的，但是导演组嫌弃我，然后我就坐在了那个观众席。哦，原来本来是王维陪着你来录节目。对，是的。临时被导演把王维抓上来了。对，因为我女朋友漂亮又善良，温柔又大方。在这个事件之后，我还是陪她到了纳木错，看了最美的星空，而且玩得特别高兴。所以你们2个人真的是，很多情侣可能一辈子平平淡淡牵着手，但是共同经历过生死，这种经历好好珍惜，好好珍惜。虽然我们经历了这些事情，然后就第一个很感激你，就是感激你没有放弃，没有放弃这个飞机，没有放弃我。这是我的职责。另一方面，我们也比较关心，就是说以后如何避免这种事情的发生。其实安全大家都关心的。其实相对坐飞机来说，
已经非常安全了。我们民航业的安全现在是处在全世界领先的，所以说大家可以放心的坐飞机。但是因为刚才您在演讲中，包括在回答问题的时候，您多次非常有信心的说后无来者。有什么样的措施让您有这样的信心，说类似这样的问题以后不会再有？从飞机诞生开始，这个安全就一直萦绕着飞行人员和飞机制造者，因为每一次事故之后，或者是每一次不安全因素之后，都会在每一次去改进、去克服。所以说，我相信后无来者是这样的。好的，谢谢。下一位。小大老师好，刘局长好，我叫贾晨，来自于北京航空航天大学飞行学院。我初入飞行学院的时候，我听到了一句话，叫“1秒接过制服，一生志在蓝天”。对于每一个飞行员来说，他们一生中最重要的一瞬间，可能就是接过制服的那一瞬间。但是我觉得对于您来说，在当初接过制服的那一瞬间，远远没有您处理过这次特情之后重新接过制服的那一瞬间重要。其实出事以后，当时前期的准备工作我们做了很多，包括身体、心理，这是我们最关注的一个问题。然后我们进行了各种培训，资质的重新获取。哦，还有重新获取一遍资质？对，因为毕竟停了半年。对。其实当拿到这个再次飞行的时候，那一天走到飞机下面的时候，一方面是有亲切感，另外一个方面就感觉你的责任又多了一份，比如安全、生命和责任，在这个时候它会格外的跳出来，让你觉得格外的显眼。以前如果你感觉是后面是普通旅客，这次通过这场，我每次都感觉我的飞机后面坐的是不一样的旅客，他们对我是极度的信任，所以我要对他们负责。旅客这2个字对于您来讲，不像是过去登机完毕可以关舱门等等，他已经不是那个旅客了，每一个人都跟您息息相关了，感觉。对，以前都感觉没有这种相通的这种关系，通过这一次，我觉得我和他们是相通的。谢谢小大老师，谢谢刘局长。下一位。刘局长好，夏老师好，我叫高梦妮，是一名突击队特警。听到刚才刘局长讲的故事，有很多事情我和他有着类似的感受。我在特警这个职业里，我也有我热爱的项目和科目，就是射击。我的第一次射击成绩，5发子弹15米的射击，我打了0环。啊？就是全部脱靶。全部脱靶。全部脱靶0环。都打到哪儿了呢？我自己是不知道的。事后也没找到。对。周围的同事，哎呀。就是哪怕好像能找到一个弹孔，我都觉得会欣慰。但是这次之后呢，大概有6、7年的时间，我每一次射击训练都非常的认真。我自己在没有课的时候，我去蹭别人的课听；我自己训练结束了之后，我去看别人的训练，学习别人的训练。最终，我让自己的这个热爱变成了我的特长。我在去年11月的时候，参加了第2届世界警察手枪射击比赛。拿到了成员国组女子个人第1名世界冠军。所以我们都是在一个我们自己认为正常履行职责的过程中，一个平凡的过程中，因为一个事件或者一次突发的事情，变成了大家眼中的不凡。但是这些不凡同时也带来了很多附加品，比如说巨大的舆论，还有一些突如其来的荣誉。这些附加品会给您带来什么困扰吗？会的，就像我经常走到哪一个地方，会突然冒个人跟我说：“机长，我们拍个照吧。”其实我觉得，一方面真的是对你的一种他把您当英雄一样，对，他会把你当英雄一样看待。但是呢，从另一个角度来讲，其实你自己不要把自己看那么多，想那么多，看那么重。正确对待荣誉，我觉得很重要。就像我和以前一样，该飞行飞行，该上班上班。
荣誉是暂时的，生活是自己的，还得回归平凡。荣誉也好，关注也好，如果你会处理它，它会变成动力；但如果处理的不好，可能会变成包袱。对。下一位，冯霍。冯迪。对不起，我的眼睛有点老花，现在看成冯霍了。我是冯迪，是一位从事汽车自动驾驶技术研究的工程师。人工智能在汽车还有飞机的自动驾驶中得到了普及，其实它现在也普及到了方方面面，它甚至在电影上也有普及，像《流浪地球》里面的莫斯啊，像《钢铁侠》里面的贾维斯啊。那么刘机长，作为一个长期开飞机的一个驾驶员，您在飞机上会不会有一些无聊的时候？您是不是也渴望有这样一个穆斯或者这样一个贾维斯？您在飞机上会不会有一些无聊的时候？您是不是也渴望有这样一个穆斯或者这样一个贾维斯能够陪您开开玩笑？他有副机长。不，其实，在飞行过程中是非常有趣的。不会有无聊的时候。对，基本上不会有无聊的时候，因为我们整个飞机面对的就是仪表。但觉得在飞行过程中，枯燥啊。那些仪表是需要我不停地去观察，如果有一点点变化，我们会及时的干预。只是在巡航过程中，大家会很放松，在这放松的过程中去观察仪表和我们飞机运行的情况。所以完全不像我们有的时候乘客想象的那样。对，一开自动驾驶以后，机长和副机长两人就可以把 iPad 放在前面，然后开始看电视剧啊什么，就绝对不行的。真不行的，这个不是大家开玩笑，大家想象的，就是说，机长一起飞以后就全自动驾驶仪了，咱不用管了，就休息了。甚至我们还报出国外有的睡过了，或飞过航路点了，这是违规的，对吧？它实际上就忽视了我们旅客的生命。因为任何一点点的变化都有可能导致不可想象的结果。说你在飞机上，你的责任就是发现飞机那么100,000,000,000的不可能的事儿，只有你在第一时间发现了它，你才能最早去解决它。谢谢二位。今天您来到我们的现场，从一开始我就有一个感觉，您的名字叫刘传健，但是5月14号之后，很多人管您叫刘传奇。他们褒奖，但是传奇绝不是随随便便缔造的，它一定是平时无数的积累、无数的经验的集合，在那一瞬间加上一个人超强的责任感和冷静下来的这种超强的心态和能力，所有的一切缺一不可，造就了这样一个奇迹。但是我想，在这个奇迹故事的背后，我们今天更多的要从刘机长身上学到什么呢？听完您的开讲之后，尤其见到了王维和周建强之后，我突然感受到了，那就是您在今天开讲之前说的那番话。您重新认识了生命的分量，重新知道了敬畏一个行业，带着责任去为周围的人创造安全，是多么神圣的一件事儿。所以我在想，你们年轻人，这件事情也许也是上天赐给你们的一个礼物，因为我们没有经历过。所以我们没有这样的感受，但你们有了这样的感受，你们可能能够更深刻地认识到，上天赋予我们这样一个生命，它的意义究竟是什么？我们怎么过才能不浪费这每一天，尤其是劫后余生的每一天，让它变得更有意义？而我们没经历过的人，可能也能从今天开始，好好地审视一下生命的意义和我们的未来。也许这就是机长带给我们的最有力的一份财富。再次把掌声送给刘传健机长以及所有的机组成员，谢谢你们。谢谢沙老师，谢谢现场的各位年轻的朋友，希望你们珍惜生命，善待生命。感谢收看本期开讲，下期节目再见。